文珍，哇，加油！我只记得住昨天的事情。没有啊，跟你来。你是说决定，我真正保到干走到。这，即摆钱呢，我大概告诉我代志。你即摆状况，你若是无我，你就家己对我。到时阵哦，若是向恁家己的资金倒说的话，还是向你老师用的。但呢，你资金上问题啦，也是你的。欢迎收听，大家好，重要的声音的部分，声音表情的部分，来考一下声音好了。多情口技王，蝙蝠，好像是什么？太难了，太难了，简单一点。多情口技王，山羊，没小狗，挂在天空的佳肴，丢了啊！暴走的文珍，刘灿啊！因保镖公司，我绝对袂当，真好买袂着，袂好你这个狗人啊！文珍，你莫搁一起啊！大家拢讲会到，做袂到，我是讲你落去哦，看看条你人讲。